今天香港粉丝到店的奔驰 S400启动异响，师傅着车，我们听一下声音。听声音8、9不离十，证实齿轮有问题。我们上电脑检测也是证实齿轮出现泄压磨损的情况。开搞。就是这个小小的齿轮导致发动机异响，现在我们修好了，再来听一下。阿生着车，那个啦啦啦的声音已经解决了，完美收工。